大家好，我是苏和。今天家里没菜了，咱们去七里买个菜。先锁门。拉娃，看好门啊！把钥匙给你了。香蕉我只买2根。再来点大葱，再买2个小米辣。啊，这天气好冷啊！老娃，我走的时候家里来人没？活儿干完了，咱们简单准备一下午饭。先洗个菜。哥，哎，啥呢？老弟来了。这不准备做午饭吗？刚从七里回来。你什么风把你吹来了？今天刚喂完牛羊，在家无聊，过来看看你。这马上做羊杂，你先坐着吧，一会儿熟了。哎呀，那我今天有口福了。天天有口福，老弟你这。起锅烧油，火锅底料放进去，差不多了，放羊杂可以。差不多。老弟，羊杂多20分钟，差不多熟了。哎呀，吃块糖。哎哥，我刚看到你牛棚里多了几头牛，花了不少钱吧？好几万呢，老弟。这快过年了，我家也要买点牛备着，但是现在手上没余钱了。你这还有多的能借我点？老弟，我这手上也没什么了，你可以去微利贷看一下。啊？这靠谱吗？当然靠谱啦。微利贷是微众银行推出的信用借款产品，在微信上就能借，不用下载 APP， 很方便的。入口就在微信钱包下方，打开微信我服务就能看到微利贷入口了。最高可借20万，按日计息，当日借，次日起可随时还款。你们要赶快打开微信看看你的额度开放了吗？羊杂熟喽，出锅。咱内蒙这天气，吃点羊杂，哎，喝点汤，暖心与暖胃。再来点汤。哇，真香！谁说我们草原人不吃米饭？我们偶尔吃一次。哦，哥，还是你有货呀！多吃点，老弟。来点蒜。朋友们，干一杯！你们今天快乐了吗？快！老弟啊，明年哥开出5月份想去新疆，咱们看看祖国的大好山河，到时候你也一起去吧。让我开车呗。老沙，到时候你也一起去是啊？好，你去哪儿我去哪儿。来，别拍了，咱们一起喝杯加一。来，老沙，来。